我先告诉大家，国民党的老大跟大佬有什么不一样？老大就是拿起那个定案的锤子一锤，好，就这样，这叫老大。朱立伦。对，大佬呢是我拿出一张单子，来连数一下，大佬连数一下，我们看把谁斗下去。这叫大佬。大佬要很多人在一起才有力量，老大是锤子一敲就定案了。所以大家知道到底大佬跟老大有什么不一样？现在国民党老大就朱立伦嘛。就是朱立伦，不会有第二个人，就是朱立伦。现在你也不可能换主席啊，马上要2024，现在换主席不是造反了，所以不会换。朱立伦很清楚啊，不然你来当，没有人会当。现在只有朱立伦会当主席，而且整个国民党的机制做法，朱立伦太清楚了。刚才任君讲的非常有道理，就是你要先回国民党变党员嘛，是啊，变成党员之后还要4个月之后才有党权，才能够选总统，对不对？才可以参加党内的初选。有解啊，国民党是个充满弹性的政党，这难不倒朱立伦的啦。对，那个是你要去报名说我要参加初选才有党权。如果征召嘞，征召没有党权的问题啊。是我党要征召你，你不能说 no， 因为你是党员。管你是满月没有，还是才过1个礼拜，我征召你，你就要说 yes。小平昨天他每次在节目里面，周小平他都是说，反正我的解读啦，帮他翻译成白话文就是规则是死的，人是活的。小平的意思是说，反正这些都是中常会通过的。所以只要中常会愿意说好，那你就2个月可以，你1个月都可以，你2天也 OK。他就说这就过了嘛，只要他可能会赢，国民党觉得真的是这样。那重点就是在国民党的人都同意这样做吗？难道不会有像李乾隆就讲说你不能开方便之门或什么？这些总是会有一些杂音嘛。挺侯友宜的人难道都坐在家睡觉？就正因为国民党是个100年的政党所以他的那些规定，光是参选党员资格规定，我告诉你翻出来。跟一本万用字典一样厚，你随便都可以找到一条可以解套，这是国民党弹性的地方。对，因为100年嘛，多少都可以，革命都行了，推翻满清都可以推翻了，有什么不能帮他解套？只要你想，一定可以解套。那另外我讲像李乾隆啊，还有游淑慧啊，这么多国民党这算不管是老中青3代都有人出来反郭嘛。那你认为朱立伦他的想法是怎么样？这都不重要。他只要讲一句话就好了。你们想不想让民进党下台？你们想不想政党轮替？要政党轮替，光国民党的力量不够。朱立伦今天好像讲过，光靠国民党的力量不够，要纠集所有反绿的力量才够。这句话就把这些反对这个，不管是反郭台铭还是反侯友宜，全部打趴了，对不对？如果你们有意见，你就是破坏重返执政的那个人。谁敢扛这个责任呢？这多重啊！这多重啊！你说郭台铭不好，郭台铭是民进党吗？不是啊，那你有什么意见？对不对？那你这样出来骂他，你让力量分散，那不是让赖清德当选吗？朱立伦这一句话就堵住他们的嘴了。可是总要解决啊，这总要像侯或是郭，谁能够出现，这势必要解决啊。解决要靠点时间。这目前来讲不是朱立伦迫在眉梢要解决的事。朱立伦解决是什么事？南投啦。南投3月4号选完，要出选，这是第一关。补选。对，补选选完之后呢，就解决总统的事？不会。还有区域立委。大安区怎么办？文山区怎么办？那这个台北的8000过海怎么办？对不对？然后还有桃园，那这太多了。区域立委搞定后，最后才会轮到总统。可是将军，如果区域立委搞定，3月4号，光南投补选是3月4号，区域立委这些搞定，刚为什么还开始问博弈说你要不要选文山区？因为媒体都帮他报了说他要这样子。OK， 光这个弄完，那不就要4月了？对，4月再弄完，难道现在才2月？今天在2月中好了。然后到了4月，你觉得这段期间里面挺郭的、挺侯的，不会相互杀伐到？我当然希望在这段过程就把你打趴了嘛，你打趴就只剩我了。这种杀伐下去，对国民党来讲的话，不会重蹈2019年的覆辙吗？对，所以说这为什么要让区域立委先解决？因为区域立委在还没有定案之前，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。他讲话相对的会含蓄 ，OK， 不会炮打党中央。为什么？你能不能参选的票在朱立伦手上啊？你打我，你自己倒霉。所以说，大家的焦点会放在自己身上。这些区域立委正在厮杀、正在竞选的时候，这总统这一段，看你这些总统想参选的人，你侯友宜有什么表示 ？OK， 郭台铭有什么表示？这个你不能不表示啊。未来这些地方的人都是你未来助选的力量，都是庄脚所以他就用这个方式，用地方区域立委来钳制总统大选的进度。那最后谁会是胜家？我觉得如果郭台铭出来跟侯友宜2个人之间一定会有些摩擦了。那这些摩擦谁有本事出来当调和人？绝对不是王金平。王金平最大的功用就是今天带领郭台铭出来，这是他最大的功用。为什么郭台铭不能自己？我刚刚还召开记者会，我郭董
决定要回国民党，我要参选了，不行嘛？你总要有一个有分量的人跟你产生一个晤谈，晤谈以后，他说什么，然后我说什么，这个新闻才会带出来。OK， 那这个人要找谁？你找吴敦义，吴敦义说没，不要。你找谁都不要，找马英九更不要，只有一个人可以帮忙乔王金平。王金平，我只是跟你谈一下而已。这个谈那么重要吗？王金平既无党职，又不是中央的相关的委员，他只是一个国民党的党员而已。可是他分量够重啊，他有关注力啊。两个人一见面之后就有新闻了，就可以把郭董，我没有说我不要，我想要选总统的新闻带出来，这就开始演了，就往下演。那么朱立伦收到了，为什么朱立伦今天会叫黄健庭去见郭台铭？这很重点。郭台铭、郭董抛出的议题，我朱立伦不能不理啊！我不理就麻木不仁啊！我不理就是那个所谓的没有汲取当年的教训啊！那可是我不会自己去，我叫黄健庭去。黄健庭跟郭台铭之间应该是没问题，是很好沟通的。那我觉得沟通的重点应该不会谈到选总统，而是谈到怎么回国民党。为什么这么讲？是我回党，你要让我选总统啊？没有，你不能让我回去以后那个规则我没办法选，那我干嘛要回去啊？先谈回党，后面的从长计议。他选不选总统那是中常会的事，那是这个主席的事。我只才跟你谈要不要回党，回了党才有后面谈下一步。为什么讲？这有迹可循哦。现在朱立伦主席到了任何地方去，不止主席啦，所有地方党部的主委、副主委、党工。只要遇到像曾经进过国民党的人，都会说，要不要回来？我就被问过10次了，我跟你讲，就要不要回来？要不要回来？我说不要啦，我们当朋友比当同志好。我讲过不下10遍了。可是这就是朱立伦的所有的整个套路，把所有非绿的人都抓回来。OK， 抓回来之后呢，后面再说。可是你要想到是谁请你回来的？是朱立伦设4出3亿的哦。那如果你不行了，你真的说碰到触礁了，我不会恨朱立伦啊，不会像当时2020一样。郭台铭倒是恨死吴敦义嘞。OK， 可是如果这样子的话，郭台铭不会恨朱立伦。我有给你机会，我也释出诚意了，可是没办法嘛。那你会不会挺我？他是在整合每一份能够拿到的力量。而侯友宜呢，越拖越晚表态，对侯友宜越不利。因为为什么？你不能再拖了，那也知道时间越来越紧迫，越来越紧迫。然后呢，当时加上区域立委党内初选开始的时候，你侯没有动作。OK， 那怎么办？所以我才说朱立伦这每一步棋。看来都是要做一个泛蓝大团结、反绿大团结，但是我觉得朱立伦真的比吴敦义厉害很多。OK， 所以你们自己会担心那个2019年的翻版再出现像这样一些氛围吗？我老实我觉得很像。2018年那时候大胜，气势超好。对，2020年崩得一败涂地。2022年去年国民党也是一片形势大好，但是目前看起来2024，我个人会有些担心，因为我觉得剧本很像，换了人演而已。对，韩国瑜市长变成了侯友宜市长。吴敦义主席变成了朱立伦主席，然后郭董还是郭董，然后这一次更加复杂，还加上了赵少康先生，甚至还有张亚洲校长等等，很多有利的人士都对这个国民党的2024总统候选人的位置抱有很大的期望。但问题是在这整个过程当中，我觉得党中央包括了这些参选人要有一些智慧啦，因为之前的惨剧历历在目啊。那讲到了郭董，跟讲到了包括了说侯友宜市长，大家都最清楚的就是。到底怎么入党？到底有没有资格代表国民党参选？这是第一个重点，刚才来宾都谈到了。我个人认为，在2020年内次总统大选，我认为国民党有2次非常伤心的时刻。先讲第二次很伤心的时刻就是开票的时候惨败，很伤心，倒光了，对，非常惨。第一次伤心的时候是什么时候？是2019年7月份的时候，7月中，大家知道发生什么事吗？韩国瑜市长跟郭台铭、郭董办了初选。初选结果完，郭董输了算有一些多，结果在9月份，郭董就走了，就退党了。这事情代表什么意思？代表了初选不是不可以，但是初选出来的这个数字是否能够让赢的人高兴，输的人能够接受，这才是最重要的问题嘛。双方都有台阶下，双方都是社会上非常有知名的人士，这么血淋淋的把这些很多东西拿出来看，到底是不是好事？所以我个人认为，国民党的这个总统初选很有可能不一定真的初选。用征召协调，征召或协调，但是不是说征召协调就随便找一个人就是你啦？他们私底下一定会再做一次民调，一定会有民调，只是私底下不会公布罢了。我觉得这个部分要先去沟通好，会变得很重要。如果都没有沟通好，到最后就硬办一个初选，大家血淋淋上来，然后再血淋淋的开票，这个我觉得状况怎么感觉起来又跟2021年那个时候有点像啊？状况不是那么好。那2022年又大败的情况，2020年又大败的情况。
所以来说，这个非常重要，就是初选的过程当中用什么样的模式，我觉得国民党要想清楚。